海巡署北部分署第二岸巡队 UAV 无人机区队在星期三中午是在和平岛的公园海域执行飞航巡弋勤务，发现民众搭乘波特船违规进入公告禁止区域从事钓鱼，立即搜证，并且通报取缔，将相关资料函送主管机关裁处。北部分署第二岸巡队无人机区队昨日要朗时许于和平岛公园海域执行飞航巡弋勤务，发现民众搭乘波特船违规进入公告区域从事钓鱼，经清点违规采捕渔获既有波比鱼五只、鹰钩鱼七只、石牢鱼八只，后续将相关资料函送主管机关裁处。两名违规民众分别是来自基隆的陈姓男子以及来自台北的张姓男子，他们违规进入公告禁止的和平岛公园近岸海域从事钓鱼活动，已触犯发展观光条例规定，最高可处50万元的罚锾。海巡人员立即运用 UAV 无人机搜证违规画面，并且通报取缔。第二岸巡队表示，无人机具有机动快速及科技搜证的特性，能有效取缔海域违规采捕案件，积极保护海洋生态及资源。